Hello TVBS 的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艾米编。不知道大家228连假的时候有没有想好可以去哪里走走呢？如果你觉得下雨天，而且冷冷的，有点不想要在户外的话，室内现在呢，百货还进驻了一个非常有趣的快闪店。你可以看到呢，在我眼前是一个非常粉嫩的浴缸，而且它是以真奶的这个概念去设计，旁边还有黑色的这个大吸管，真的非常的可爱。那再往里面走一点，你可以闻到现场有一股非常浓的凤梨的香气，这个真的是非常的特别。也就不仅有香味是可以闻得到的，我们再往里面走一点，竟然还有一个巨大的凤梨装饰艺术，绿色、红色、黄色是让大家都是拍好拍满，一共有10个打卡点，不妨春假的时候就来走走。还是比较新嘛，而且颜色上面也是女孩比较喜欢的颜色，也就是就像他们形容的呢，就是比较 IGable， 就是拍照的话也比较特别，而且都是我之前要了解过，就是也算是就是比较关于台湾的一些题目吧，比如说就是冰棒啊，还有就是老的电话类似这样。粉红色，我穿粉红色看起来好可爱。Bubble tea, right? 哦，你都珍珠奶茶。对啊，没错。我期待再睡五分钟，我等一下就去了。对呀、啊。又结合吃的，又觉得。对呀、啊，不错，还会来。那边有台湾两个字，那上面其实你去那边观察的话，你会发现有来自很多不同国家的人在上面留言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